大片里的音效都是怎么配出来的？手指揉搓羽毛能当声波蛋壳声音。天下无贼中有场剥蛋壳的经典戏份，拟音师为这场戏份用多个羽毛专门做了个特殊道具，羽毛根部还能用刀具调整。刘德华在剥熟鸡蛋时，拟音师就要拿着鸡蛋壳的碎片和羽毛根部进行摩擦。到葛优剥生鸡蛋戏份时，拟音师就会直接用手指揉搓羽毛根部，这声音更空旷，它很脆，对，两种声音就会出现明显不同。玉米淀粉可以当作踩雪的声音。经过实地探查，音效师觉得中北部地区的雪踏上去的声音是柔和的。为避免浪费，拟音师把玉米淀粉放进布袋子里，若剧情需要大雪，就大力揉搓布袋；若剧情里面是小雪，拟音师只需要轻轻揉搓布袋。两个场景就靠着拟音师的手法随意转换。磁带条可以模仿高粱叶刮蹭的声音。红高粱在拍摄前，剧组提前半年就把100亩地的高粱种出来了，但在拍摄巩俐在高粱地跑货的戏份时，高粱叶被刮起的声音一直录不上，拟音师只好拿着磁带条放在收声筒前挥舞。怪兽叫声原来是电击葡萄，寂静之地中怪兽的叫声是拟音师录下电击葡萄的声音，使用这个音效时只需要将它进行慢放处理。草船借箭全部声音只需2名音效师发出。《三国演义》草船借箭的戏份时，船在水面的声音是拟音师在收声筒前放了一盆水后，手掌搅动水发出的声音。后面的射箭戏份是竹条在收声筒前挥舞的声音。士兵的脚步声以及马蹄声则是碗叩击桌面、敲击干燥椰子壳所发出的。一个大场面中需要的所有声音，只用2名拟音师就可以完成。超人落地声竟是棒球棒砸行李箱形成。超人钢铁之躯中有场超人在冰川耍帅的戏份，其实片中超人踩在雪地的声音是拟音师在一堆沙子上走来走去发出的。后面那场超人飞行途中砸向山顶的名场面，是拟音师在收声筒前抖动布料发出。最后那声轰响更是拟音师搬来没用的行李箱，最后拿棒球棒一敲。地震特效音由5块10块摩擦生成。《西游记》第1集中，唐僧爬上五指山揭开如来的金贴，下一秒突然雷声轰动，地崩山裂。其实这些声音是由拟音师金属板晃动与摩擦4、5块10块生成的声音。霸王龙声音是动物园多种物种的叫声合集。侏罗纪世界里的霸王龙音效是凭空制造的，音效工程师利用动物园中的幼象、老虎、海豹、狮子、猪在内的几种动物叫声，最后再混合上发动机的声音，直接做出霸王龙的咆哮声。船只航海音效由斗篷及浴缸合成。如果要制造船只乘风破浪的声音，拟音师需要用手在装满水的浴缸里做出拍打的声音，然后由另一名拟音师拿着布料的斗篷在收声筒前进行收声，经过与画面贴合，一艘船只就会冲进大海深处。你还知道电影中有哪些震撼人心的特效音？欢迎留言评论。